后呢，我就吓一跳，为什么？为什么不见了？它跳出什么 V2？ 然后呢，接下来我就头大了，因为我本来是直接在这边可以做MD5 嘛，贴上去它会产生 API key， 结果呢，它突然就告诉我你现在已经升级成 V2 了，然后我就开始看要做怎么变 V2 install 什么 API key 哈，然后 map fragment 好，然后等等。好，结果我就开始要看哦 ，get star， 结果就开始看哦，要怎么 get star？V2 的话要怎么做？哦，后来看完看半天，然后网络也找半天，哦，越来越感觉很悲剧，所以这个先暂时跳过哦。我发现真的 Google 会搞死人，不过没有关系哈。所以后来这些你们暂时可以跳过，因为我终于找到原来。他是把 API key 的 V1 放在另外一个地方，他也不告诉你在哪里。后来我也不知道怎么找到的，我就终于找到了，觉得感觉哇，如释重负哦。因为 V2 它功能很强，做到 3D 的，而且可以在上面哈、哦、很流畅的执行，甚至在上面 Map 上面可以做游戏都没问题。可是呢，里面要做太多事情了。那没有关系哦，这个题外话就是。我另外，如果你 MD5 做完之后，请你哈、哦、找到这边一个连接，这个 V1 的哦，好、哦、不是旧的这一个，你就把它打开之后，然后呢往下找，往下会看到有个什么呢 ？I have 什么 read agree 哈、哦，有没有这些？你读完之后打勾，对不对？然后呢，你就把刚刚的 MD5 的这个码有没有？你把它贴上去，贴上去之后呢，按下这一个啊、哦，它会产生一个什么呢？一个 API key 就是在这里，点下去之后的话呢，就会产生一个 API key。不过呢，你必须要有一个这个账号，一定要是这个 Google 的账号。哦，我先随便用一个好了。OK， 好。之后的话，各位可以看到，它就产生一个所谓的那个 API key。那你的 API key 就是这一串。那你就把这一串哈、哦、复制起来，再贴到你的 Google Map 就可以看到地图了。哦，但是还没开始，我们现在只是在申请 API key 阶段而已。好，把刚刚的重点再提示一次给各位哈、哦。第一个懒人包放在哪里呢？放在 Key Tool 路径里面执行这个 Key Tool 的这个批示档，产生这个啊、哦，产生之后的话呢，你就看到里面呢。自动换行里面会有个 MD5 嘛，这边把它复制起来，好，再到这里。接下来的话呢，再去里面找到这个 G1 的网站，把它产生一个新的这个 API key， 就完成注册动作。OK， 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